俊和，你无耻！婚内出轨，联合捣蛋骗我钱财，我到底是哪里对不起你要这么对我？这是我和你妈的养老钱，真想结婚，就用它付个首付。结婚，终有个家呀。悠然，你为了备孕退出公司，真的不后悔？不后悔，在我心里，老公排第一。况且，我也想有个我们自己的宝宝。你放心，我以后一定不会辜负你的。如果他发现了我们的事儿，会不会对我们不利呀？现在当务之急是让他闭嘴，他一旦发现我出轨爆料出去，肯定会影响我之后的发展。那不如……老婆，有关部门已经来过了，我跟他们说你是因为一时恍神才出的车祸，不予追究。明明是你撞的我，居然把责任归在我头上。为了别的女人，你竟然可以这么对我！公司新签的单子，有了这笔单子，公司3年内都会盈利。真不愧是我老婆，就是棒。不过老婆，咱们公司呢也算是步入正轨了，你就回家乖乖备孕，给我生个宝宝好不好？可是公司是我们一点点办起来的，这个时候离开，我有点舍不得。行，算了，老婆不相信我，我来生孩子吧。我去坐月子啊，我来备孕没关系啊。好好好，我最相信老公了，老公最棒。哎呀，儿媳妇儿，这是怎么啦？啊，你怎么办了？只是撞到2个肋骨而已。只是陈俊和，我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你要这么对我？想说什么呢，老婆？你是我老婆，我疼你还来不及啊？那你为什么不追究撞我的人呢？乖，4碗药喝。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表妹，来咱们家住2天。啊，对，3表姨家的2表妹。2表妹，哎，表嫂你好。这个身形，那天那个女人离开只带着服务，像是怀孕了，怎么办？表妹怀孕了，这天上的男人又跑了，都是亲戚，太可怜了。我们于心不忍，就把她接回来住几天啊。是啊，老婆，就是在家暂住2天，没问题吧？欺我辱我，如今带着小三上门也行。你们的嘴真是很小气，大家都是孩子手，我倒要看看最后谁是谁。想饿死谁？这儿可还有一个孕妇呢。我知道表妹是孕妇，特意做了几个热菜，你尝尝。哎呀，唐悠然，表妹可是孕妇，做这些东西让她怎么吃啊？我没有怀过孩子，我也不太懂这些呢。要不，你干嘛？他不吃，我和俊和还要吃的呀。哎呀，你看我这脑子，看你们眼中只有孕妇，我的眼中只有表妹。要不我再去拍个酸黄瓜。妈，既然你们合伙人行，我又岂能让你们失望？
君和，要不我们出去吃吧？好呀，我们出去吃，换个衣服先。算了，我有点不舒服，我就不去了。唐嫣，给我进来。你是不是故意的？不想让表妹住咱们家，你可以直接说，我让她走。家里突然来个女人，还是个孕妇，我确实不习惯。要不让她走？你怎么还当真了？你是在跟我开玩笑吗？唐有然，你有点格局啊！表妹她现在一个人大着肚子，很辛苦的。她怀的是她前男友孩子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还是说你想要孩子要疯了？别人的孩子也当自己亲生的养？唐有然，我再跟你说一次，生都不能生。你到底什么时候把话跟他说明白？是他不能生，我还要看他的脸色。再等等，裴长青一到，我马上和他离。还好，房子已经到手了。等咱俩结婚了之后，把房子过到我的名下，留给咱们儿子。俊和，那个不能生的人其实是你。南方少经，疑似无经，只有吃药调理或者是做试管。你老公来了吗？医生，这事能不能先不告诉他？我老公他好面子，您开药吧，我们吃药。哎呀，悠然，哎呀，赶紧坐啊，别累坏了。妈来，妈，我没事。回头啊，妈再给你熬些汤补补。这2天忙活你父母的事儿，累坏了吧？啊，对了，你父母的赔偿金下来了吗？果然是为了钱。妈，赔偿金的事儿我另有安排。另有安排？妈，回来了，那开饭吧。好。老婆，那个赔偿金下来了吗？既然你和妈都问了赔偿金的事儿，那我就如实说了。赔偿金很快就下来了，不过我打算把它捐给一家专门治疗不育不育的部门。哎，自己不能生，还去管别人？公司马上就要黄了，我不是说你给他捐出去啊？我只是说我是这么打算的。打算也不行。唐有然，今天晚上赔偿金没下来，你哪东西去？妈，走。妈，看好他。俊和，咱们得赶紧想个办法，趁他把钱捐出去之前，先拿到手。他们说只是表面，内心还是只想要钱，我该怎么办？林君和，既然大家都过不下去，那不如离了吧。可以啊，赔偿金分我一半。那是我父母婚前给我买的保险，是我的婚前财产，还有这房子也有我一半。唐有然，你休想在我这儿拿到1分钱，房子你就更别想。要不然的话，你信不信我把你给打死？所以你拖着不离婚，打我，折磨我，就是为了拿到我的钱和我的房子。对呀，你又能怎么样？所以你不跟我离婚，打我，折磨我，就是为了我的钱和房子吗？对呀。林君和，钱、房子，还有婚前财产，你休想拿到1分。我儿子说了，这允许你在家里活动。妈，
你要软禁我是吗？谁让你不乖乖听话的？听话，听话就是把我的钱给你们，把房子给你们，把我的一切都给你们是吗？净身出户是你最好的选择。安娜，对吧？怎么了？林俊和的前秘书，现出轨对象，还带着孩子进入了我家，那这个孩子会是谁的呢？你胡说！我和俊和只是表兄妹。表兄妹，表兄妹会半夜睡一张床，表兄妹会表妹怀孕了，表哥亲自接回家，还一家老小的照顾着，照顾你这么一个外来的亲戚。我愿意，可我不愿意替你儿子照顾小三。你说谁是小三？悠然，天明，谢谢你啊，还记得我。我怎么会在医院啊？你的家人很奇怪，把昏迷的你送来以后，就跑了。你呢？你怎么会在这儿？还没介绍呢。我从国外回来以后，就到市医院了。现在在做外科主任。你曾经的梦想就是做医生，现在终于实现了，恭喜你啊！你呢？你不是也有一个出国留学的梦想？梦想对女人来说，没有家庭和孩子重要。所以你在最年轻的时候选择了嫁人，那你现在应该很幸福。你老公呢？怎么一直没见到？他挺忙的。这男的谁？高中同学。老婆，工资是挺多，刚忙完，还疼吗？没事。你说妈也真是的啊，下手没轻没重。他更年期，别和他一般见识。好了，我老婆最大度。有求于我时拒绝了，陷害我、折磨我时，又把我当成什么？悠然，你的化验单我看过了，没什么大问题，回家好好养着，下次注意点。这位是？哦，你好，我是悠然的同学周天明。我是悠然的老公林俊和。悠然从小就体弱，麻烦多照顾一下。我老婆，我自然会多照顾。悠然，离婚的事处理的怎么样？要我帮你吗？按照你说的，先是情感分割，然后就是财产分割。当初你拒绝我，嫁给了他，我还以为你会一直很幸福的。你知道女人为什么会选择离婚吗？一是心真的被伤透，然后就是看清了他当初选的那个男人。你以为他是太阳，会带给你阳光，没想到他是风雨，带给你的都是灾难。不管怎么样，我都支持你。不说我了，你呢？这么久一直都没找到合适的人吗？也许只是不想找吧。每次有人给我介绍，就会想起你。还有叔叔阿姨，特别是叔叔，他曾是我学艺路上的一盏明灯。你这么一说，我倒是想起来了，我爸爸留下了一些外科方面的资料，也许你能用得上。早知道这样，我该早些回来，至少还能和他们见上一面。
别说是你，就连我也没有来得及跟他们道别。到底为什么会发生这种意外？煤气泄漏，本来就不得有人。我记得叔叔是不抽烟的。妈，要不咱别等了，先吃。不就1个月时间嘛，我们先捧着他，等钱到手，不要他好看。老婆，先吃饭啊。悠然，我跟俊和一直等着你呢。这打火机挺好看的，哪来的？我买的呀。家里的煤气灶总是出问题，配置好用。在哪买的？家里有几只？老婆，不就是这打火机吗？啊，先吃饭，到时候你想要多少，我都给你买啊。家里的这只跟爸妈家里的那只完全一样，只是巧合吗？老公，你不是说睡觉前喝杯热水对身体好？老公，老公。还真是个妈宝，密码给你公布生日。有了出轨的证据，我一定让你净身出户。到现在，这是怎么了？医生说，看着像你，怎么了？哪里不舒服？周医生，知道的你们是同学，不知道的，他以为他是你，怎么比我还要关心？悠然，要不我再陪你好好找找。你当我不存在是吧？我说了，她是我老婆。既然知道她是你老婆，那你为什么不能好好对她？干什么这是？好了，你们俩别吵。这个医生跟你到底什么关系？恭喜你啊，要当妈妈了。来，喝点热水。孩子是无辜的，我该不该留下他呢？从一无所有到现在什么也不缺，日子好了，为什么感情却没了？要是我告诉你我怀孕了，我们是不是也回不去了？老婆，不打扰你休息了，我出去去。他刚刚是在装睡。人家睡不着，你儿子也像你。可现在大半夜的，你让我怎么找你啊？我不管，你要是不来，我明天就去医院把孩子打掉。行了，苏总，等着我。有事啊？啊，对，公司有事儿，我去处理一下。哎，老婆，我在去公司的路上呢。老公，你为了咱们的小家如此拼命，我也不能太不懂事。这样吧，我煮点饺子，等会给你送过去。哎，半个小时后见。这是我最后的倔强。
这是对你最后的考验。400万还没有到手，绝对不能节外生枝。这说好半个小时的，还没到，这唐国然不会是骗我吧？老婆，你刚刚叫我什么？我叫你老婆呀，老婆。这么想让我当你老婆，那你可得赶紧离婚喽。放心，一切尽在掌握。只是你怎么来了？你刚打电话说公司有急事儿，我担心你忙不过来，所以想来看看有没有能帮忙的。没事，等份合同而已。这样，你先回去等吧，啊，回家等。我不，我要和你一起。你现在是双重身份，不能熬夜啊，乖，回家等。我不。哎，你就不怕咱们孩子生下来之后抵抗力差呀？啊？你还知道你有儿子？你儿子现在可住在租来的房子里呢。放心，房子一定给他买。一步到位，我要学区房，这样将来啊，咱们儿子上学就不用愁了。好，学区房。老公，真好。天真的还是我自己。你这高龄产妇要多休息，保持好心情。宝宝，我应不应该告诉他？悠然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我听同事说你怀孕了，他知道吗？你没打算告诉他？还在犹豫，已经到了离婚边缘。这个时候突然来个孩子，不知道对他来说是惊喜还是惊吓。可是我听说以他的体质是不容易怀孕的。这你都知道了？医院是有特殊病例的，不久后大家都会知道。那你是怎么打算的？不管如何，我要保下这个孩子。不是说昨晚给我送饺子吗？本来是要去的，后来不舒服就……你还不舒服？这么冷的天，我在办公室等了你一晚上。你是在等我吗？你什么意思？怀疑我？我们之间还有信任吗？我不管，反正这次是你不讲信用在先，我生气了。你是想让我像之前一样，只要你生气就弥补你是吧？说吧，这次想要什么？那本来就是你有错在先，我要点弥补又不过分。因为爱他，每次吵架总是我放低自己的姿态。我是为爱他，却为了索取。之前为了弥补你妈，已经把房子过户给他了。这次你又想要什么？还是房子？我们家只有一套房子，先给你。再买一套啊，买套学区房，至少升值更快。学区房都是买给孩子的，你买给谁啊？这当然是我们俩以后的孩子啊。你看，我俩虽然现在没孩子，不代表以后没有啊。等以后再买的时候，那价格多贵，你还不如趁现在价格合适，趁早入手。好啊，那就买吧。老婆，你每个月就给我那么点生活费，学区房要几百万，我没钱。不，你有。赔偿金还要过几个月才能下来。我的意思是，咱爸、咱妈的房子。你是说我爸妈的老房子？那房子现在空着也是空着，还不如趁早赶紧把它卖了。就算卖了，那房子钱也不够的。可以先贷款啊，咱们把老房子卖了，先把首付付了，等到下个月赔偿款一到，把贷款一还不就好了？不仅想要赔偿金，还想我爸妈的房子。林君和，你为了那个女人，心到底能狠到什么程度？老婆，你想想，那老房子死活人，早点卖才安心嘛。你说这个以后要是传出去了，就没人敢买了呀。我爸妈才刚去世，尸骨未寒，那是我爸妈留给我唯一的念想，竟然打他的主意。
梁俊和，告诉你，你休想！刘然，你再敢打我试试！ 400万还有多少？老婆，我错了，我不该替父母让你伤心，我自罚，我错了。以前怎么没发现？你这么虚，林俊豪，你就静静看一遍，看你能装到哪一天。 林俊和还活着呢。大哥，我欠你们的钱马上还啊，马上还。马上？是今天还是明天？下个月。什么？今天做明天，明天做后天？老子已经不相信你了。下个月，我下个月肯定能还啊！下个月我岳父母的赔偿金就到手了，400万啊，400万肯定能还上，你们100万啊，肯定还。林俊和，你骗我！我这儿已经够乱，能不能给我省点心？我也想省心，可是你答应我的事儿总是做不到。你在小麻烦，你别逼我行不行？我逼你，是你妈逼的。眼看肚子越来越大，我总不能把儿子生在出租屋里吧？放心，学区房我肯定会买。唐悠然就是不答应，不出钱，你能有什么法子？下个月，等下个月他400万到手了，他要是给我就算了，不给我的话，不好意思啊，家里有点乱，也没法请你上去了。悠然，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有委屈你自己可以忍着，但在我面前不需要。既然你决定留下这个孩子，这是保胎药，必须要吃的。天明，也只有你会在意我和我的孩子了。难怪要跟我儿子离婚，原来在外面已经有相好的了。不对，是青梅竹马。什么啊？我吃的药。谁送的？妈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你跟那个男的一起合过照的，青梅竹马的那个医生，在楼下拉拉扯扯，我都看到了。妈，我跟天明不是你想象这种关系。天明，哎呦呦，叫得多亲热啊，还说没什么。在医院我就觉得你们不对劲，你要是不说，这些药我都给你扔掉。妈，这保胎药很难买的。保胎药？你怀孕了？谁的？妈，都是女人，你这么说话太伤人了吧？就因为我是女人，我才怀疑你怀的不是我儿子的种。妈，别妈呀妈的，这孩子我不认。孩子是你认不认没关系，反正我会把他生下来。怎么了，妈？儿子出大事了！你干嘛？去医院查查你怀的到底是谁的种。金河，你再说一遍！你怀的根本就不是我的种，要不怎么3年里都没怀上？现在那个姓周的出现了，偏偏怀上了是吧？金河，你还是个男人。我当然是男人。晕帽子。好，那咱们离婚。这孩子以后跟我姓。好啊！孽种，巴不得他胎死腹中，我绝不后悔。宝宝，你没有爸爸，
以后你跟妈妈相依为命。悠然啊，全是你爱吃的，菌菇肉丝汤、清蒸鲈鱼、铁板豆腐，多吃点。我吃不下，吃不下也得吃啊！妈反思过了啊，你说的对，女人何苦为难女人？这怀孕啊是很辛苦的，你不吃，孩子怎么会有营养呢？来，快点吃。妈，你愿意承认他是你孙子了？先吃饭啊。孩子，我的孩子，孩子，我的孩子呢？孩子没了。怎么会呢？我一直都很小心，怎么会没了呢？你自己吃的打胎药，你竟然不知道？打胎药。难怪他突然对我好，我以为是他良心发现，没想到是他在菜里面给我下药。我要去告他。悠然，你有证据吗？悠然，清官难断家务事，没有证据，你只是扯皮。我绝对不会原谅他。这是我的第一个孩子，也是林家的孩子，他怎么能那么狠心？怎么能那么没有人性啊？小叶子而已，用不着住院，回家吧。回家。你第一巴掌打你妈给我下药，第二巴掌打你让我们失去了第一个孩子。哎呦，坐小月子的回来了。哎呦，让我儿子去接你，也不嫌丢人。为什么？你为什么要害我的孩子？你的孩子？你和谁的孩子啊？凭什么给我下药？老太婆，那是你的孙子。我呸！那就是个不能生的野种。下药打了，那是在帮你。所以你承认是你下的药？怕你不成？这孩子就是我下药打的，我还买了双份药。你，哎呀，儿子他打我！就算你怀的不是我的种，我也已经原谅你了。你为什么不能原谅我妈？我长大再坚持下，400万就到手了。是哪儿？放开！哎，不能让他走，赶紧追回来！爸妈，我回来了。老婆，跟我回家好吗？滚！爸妈，我家没孩子。这张照片是我爸妈去年特意拍的，当时去取的时候还是好好的，怎么会有这么重的划痕？这打火机挺好的，哪来的？我买的。家里的煤气灶总是出问题，配置好用。不只是巧合，这绝对不是偶然。
这么晚了让你跑一趟，但我实在想不通。叔叔从来不抽烟，家里自然不喝。到底是谁？也许是林俊和，因为我家有同款打火机，我婆婆一买就是一打，她拿1-2支绝对不是巧合。叔叔阿姨的死跟他有关，但我们需要证据。不行，我得回去靠近他，才能找到证据。儿子，妈熬了点汤，你给安娜送过去，给我的大孙子好好补补。妈，还是想想办法怎么把唐悠然给哄回来。没过几天的赔偿金下来，他要是一直躲着不见，他们怎么能死？求你的老婆，我去看看我的大孙子。追女人总有种轻松。老婆，过2天就是你生日了，给你买这个镯子。本来想给你个惊喜的，但实在是没忍住。我给你戴上啊。不想再说，必须把刚刚过头日子全都扫过去，好日子就这样过。既然是你的一份心意，那我就收下了。那既然礼物收下了，是不是答应跟我回家了？我发誓，我以后一定不会再动手打你了。是你，不过是个骗子，是个傻子。现在我不想当傻子。回家可以，不过我有个条件。别说条件，1个、10个、100个我都答应。这次生日，我想过得隆重一点，把亲戚朋友都请来，让大家也看一看我嫁的是个怎样的男人，过的是个怎样的好日子吧。行，听你的。哟，还知道回来呀？以后别那么任性，不是每个男人都像我儿子一样好脾气的。还哄你回来？如果不是你儿子，我一定会告你谋杀。这样就不是在这里坐着，而是在里面坐着。妈，挺悠然的。妈，悠然说的对啊。啊，行了，老婆，累了回去休息吧啊，回去。你看你把他惯的可够了。妈，我跟你说个事儿，过2天悠然过生日，她说要大办。大办啊！一个出轨的女人还想要办生日？再说了，我那个钱不是让你拿去给她买镯子了吗？我知道，钱的事我来想办法。儿子不对，我看他最近是想着办法挣在你那里钱呢。不管了，7万换400万，值了。怎么了？不喜欢吗？不是老公，很喜欢。只是我突然想到，以前我们结婚，你只给我买个银戒指，连3金后来都没补上。我回头给你补上。不用回头了，老公，要不就趁我这次生日大办，把我亲戚朋友都请来，让他们知道我老公又会挣钱又疼老婆，好不好？好是好，可是老公，公司是我们当时一起创办的，按我离职的时候业绩来算，每年能挣几百万。你现在连这点钱都舍得，当然舍得了。我知道你忙，要不你把信用卡给我，我自己去买。你自己买。老公负责挣钱养家，我负责买美容花嘛。林志和，你欠我何止这点东西，我一笔一笔的讨回来。
草然，你别太过分了。老公，怎么了？你今天干什么了？你花了20多万，以前20多万咱们家1年都花不掉，你给我一天花光。老公，本来我也不想买的，但是我闺蜜说她老公都逼着她花钱，一个月不花100万跟她急呢。我就说我老公也让我花钱，我其实就买了几件衣服。老公，我知道你赚钱不容易，你要是觉得我过分了的话，我就把它们退了。算了，买都买了，退了多丢人。老公真好，我去帮你倒杯水。服务员，婆婆家真阔气，这场生日宴得花不少钱吧？可不是嘛，这可是本市最好的酒店，光定金就小3万呢。妈，一切听回来就好了，钱的事儿别太在意。悠然，你真幸福，老公和婆婆都对你这么好。是啊，他们对我是极好的，所以今天我也给他们准备了一份大礼。安娜来啦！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给表嫂过生日啊。谢谢表妹。来，坐。这女的是谁呀？表嫂，怎么不打开我送给你的礼物看看？怎么了？是我送给你的生日礼物不喜欢吗？来，你不喝，我大孙子要喝，多少吃点。君和再不给个明确答复，这孩子我就不要了。 400万到手，马上离。没有正当理由，唐悠然就是不肯离，怎么办？由不得他。很爽是吧？还有更爽的，等着。 今天大家都在，就请林俊和，还有我的好婆婆，还我清白。从来没有背叛过，反而是你。大家不要误会，我是林俊和的表妹。哎呀！ 还真是我孙子啊，可惜了。我死是您最后的孙子。唐然，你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，你不仅污蔑了我的清白，还亲手让你自己断子绝孙。什么叫最后一个孙子？ 断子绝孙，他这是在咒我呢，还是在怀疑我肚子里的孩子？你简直能把人逼疯了！居然当着这么多人面暗指我出轨，早知道这样，不给他办什么生日宴了。林俊和，我不管，这口气你必须帮我出，否则我就去把我肚子里的孩子给打掉。别，你现在的孩子，安娜。 你现在的孩子是我唯一的孩子，我保证，我之后把赔偿款全部都给你啊！说的好听，连套学区房都不肯买。只要等赔偿款一下来，我把所有的钱都给你。不好意思啊，临时加了台手术，没赶上你的生日宴。还好你没来，不然就多了个失望的人。他难为你了？是安娜，她偷拍了我们的照片。 想借机污蔑我们出轨，然后呢？后来有人亲子鉴定挡过去。其实你完全可以去质问安娜，问她敢不敢做亲子鉴定。毕竟我们都知道，林俊和的情况，怀孕根本就是几10万分之一的可能。我去公司打听了，安娜进公司才2个月，
就算他一开始就和林俊和搞上，他的肚子看上去像3、4个月大。所以你怀疑安娜肚子里的孩子根本不是林俊和的？安娜在你们医院的妇产科留了档，你可不可以帮我一个忙？光天化日之下丢我们林家的脸，结婚6年了都生不出孩子，怎么要离婚？突然就怀上了？你是不是以为女人只有大着肚子进你们家，才是你们家的孩子？还有，我也是想问问你为什么一定要我和林俊和离婚啊？那不是你自己天天嚷着要离的吗？我现在改变主意了，不离了。嘿，离不离由不得你。哎呀！妈！哎呀！哎呀！他打我呀！哎呀！俊和，你妈她踢我的腰。哎呀！他刚把我甩地上，我腿都不能动了。罢了，你先管你妈吧，我自己去医院，住多少天是多少天。哎呀，陪着我下来了，咋签字？老婆，来，问你。安娜，老婆，我想喝水了，我给你倒去啊。老婆，老公你也喝。我不渴。你不是说多喝热水有益于健康吗？我也希望你健健康康。老公，生日宴的事儿，老公。该说你是孝顺，还是没法？恩熙对于丈夫做极大，一个个人丈夫也不会这样行为，请哪去了？以前我把你当成天，当成唯一的依靠和信任，但我碰巧脚底做了泰山针，还把小三带回家。你觉得你到底能渣成什么程度？妈，早饭吃什么？吃什么？问你老婆呀，哪有婆婆伺候儿媳妇的？这6年来都是我早起，近来我坐月子身体不适，你都担待。那你饿着吧，反正饿1、2顿又不会死人。老公，你开会要迟到了吧？赶紧去吧。我早饭没吃呢。饿1、2顿又死不了，去吧。你竟敢让我儿子饿着肚子去挣钱！我儿子挣的钱啊，可都让你花了。我饿1、2顿都死不了，你儿子饿1、2顿就能死了？也对，亲生的嘛。我不是你亲生的，你可以不疼，但也不能陷害我。今天也该算算账了。你干什么？这款打火机哪里有的卖？这破打火机，楼下超市多的是。我们家打火机什么时候买的？1个月前。哦，这种图案的火机之前我们店里有卖过一次，不过现在断货了。麻烦您再好好想想，大概是什么时候断货的？大概1个月以前吧。附近所有的商场和超市我都找遍了，只有一家超市里面有这个打火机的款式，而且在1个月前就已经断货了。1个月前，那不就是叔叔阿姨出事的时候？我爸妈的遗物里面有一张照片，上面有明显的指痕，我想跟这个打火机一起鉴定一下。好，我帮你。为什么不撕掉他伪善的脸？
还不到时候。那你想怎么办？既然人已经得不到了，那属于我的东西，我通通都要拿回来。悠然，上次你让我帮你，我想我有计划。指甲。老婆，你没出去啊？老公，来，伸手，我帮你剪剪指甲。真的？老公，对不起啊，我看花了。悠然，上次你让我帮你，我想我应该有计划了。你想怎么做？需要我做什么？假如说那个指甲是林俊和的，那我就可以提取里面的 DNA， 然后我再给以安娜做检查为由，提取她的静脉血液，然后只要2个一对比，证明林俊和与他肚子里的孩子没有亲子关系，那这就是你翻盘的底线。谢谢。老婆，我公司有事儿，出去一下。知道了。怎么突然就动了胎记呢？谁知道啊？今天在医院检查还好好的。不管怎么样，一定要保住我的大孙子。你快去拍拍安娜，这有妈在啊。好嘞。你大晚上要出去啊？大晚上，俊和跟我说他要加班，我不放心，去陪陪他。儿子，唐悠然说要去公司陪你加班，怎么办？可以确定是他的，可是林俊和的指甲为什么会出现在我爸妈家，而且还是在黎巷的后面？只能说，叔叔阿姨死之前他曾去过。再大胆一点，叔叔阿姨死之前跟他有过争执。所以，照片上的痕迹是他跟我爸爸起争执和弄断的。还不能确定，得要等检验结果出来才知道。这是？你猜的没错，如果2枚指甲都是林俊和的，而安娜怀的根本就不是林俊和的孩子，那安娜怀的是谁的孩子呢？就等着你来了，今晚绝不许你回家。怎么是你？你别过来！你再过来，我喊人了。拿钱，不然我就把我们2个的事都告诉林俊和。又要拿钱？你当我是开银行的？姓林的，不就是你的取款机？20钱，赶紧走。这是谁呀？冒冒失失的。他送外卖的。阿姨，你怎么来了？哎呀，俊和有事耽搁了，我不放心你，就给你熬了汤过来。你们呀，早晚会在一起的。乖，尝尝阿姨新熬的鸽子汤。给谁熬汤啊？一个亲戚病了，去看了一眼。
照顾亲戚是应该的，熬汤也是对的。只是你上次给我熬汤时放的药材还剩了一些在厨房，我加进去了。唐悠然，你个天杀的，这可是打胎药，你怎么不早点提醒我？所以你承认那是打胎药了？那可是当初你给我熬汤时用的。怀了别人的孩子，打掉是应该的，但是也不能伤害安娜呀。所以，去安娜。不妨告诉你，安娜她……妈，你不说唐悠然她……哎呀，志哥，你快去看看安娜，她喝了打胎药。我都说了没什么事，偏要来检查。我妈说那汤给唐悠然下了堕胎药，所以还是来看一下吧。孩子要是没了，我们可怎么办啊？12号，进来吧。俊和，我害怕。没啥，我就在门外等你。有我呢。安娜，忍一忍啊，等到洗胃的药效过了就好了。医生都说了是误食了泻药，你妈真是的，偏要洗胃。我可是孕妇，要是把孩子折腾掉了可怎么办？轻易不用打掉，岂不是郑重一下？但也要让你试试。乖，今天晚上我陪你。越想这事越荒唐，一定是唐悠然故意整我。君和，你可得帮我报仇。我答应你，只要钱一到，我一定要他净身出户。还不够，我要让他一无所有。别忘了，他娘家还有一套房子。又要去看亲戚啊？看可以，但不能从我们家带走1双筷子和1粒。唐悠然，过分了啊！是你们过分，还是我过分啊？别逼我啊！小心我让安娜肚子里的孩子和林俊和去做基因鉴定。他要是知道安娜怀着俊和的儿子，赔偿款我就拿不到了。我啥也不拿，行了吧？我们家你半个垃圾袋都不想带走。阿姨给你点个粥。阿姨，我只是想喝口家里熬的粥，早知道是外卖，我自己点就好了。哎呀，本来熬了的，被那唐悠然给拦下来了。凭什么？现在还不能得罪他，你忍忍啊。现在房子在我的名下，等变了现，这一切不都是我大孙子的吗？说的好听，房子在你名下，那你倒是把它过给我呀。安娜，当初是你说只要我人好能力强，房子和钱可以不那么重要的。那你当初还说，将来别人有的，你也一定会给我呢。哎，好了好了，等我的大孙子生出来，我就把房子过户到你的名下，成不？谢谢阿姨。你看，妈多疼。阿姨，我们3个拍张照吧。哎。为什么不告诉林俊和，孩子不是他的？因为我恨他。不好的事情只有在最佳时机说，才能成为压倒他的最后一根稻草。悠然，你是知道的，无论何时，我都会站在你的身边，支持你。如果一切能回到原点，我最想改变的一定是选择你，而不是这2000小1万呢。安娜，住院太烧钱了，咱回家慢慢养啊。才这么点钱你就心疼了？我朋友他们生孩子住的月子中心可都是上百万呢。哎呀，安娜，
等你坐月子，我来伺候，保证比那月嫂照顾的好。我朋友生孩子，人家婆婆给了100万，阿姨，到时候你给我50万就行了。乖，咱回家慢慢养啊，医院还等着腾床位呢。回家可以，但你们得答应我一个条件啊。好，你说什么我们都答应。买房子可是你们当初答应好的，我不想把我儿子生在出租屋里，所以你们还是痛快买了吧。当初咱们不是说好的拿到钱我们……我不管，我也等不起。房子买了要装修，还要通风，怎么也得半年才能住进去。那时候我可就生了。行，就这么定了。妈，庞依然的父母不是给他留了一套房子吗？等他把房子卖了，就给我的大孙子买房。谢谢妈，再叫一声妈。慢点。留下来陪我。公司和家，我总要露个面。那晚上来陪我。爸妈，我一定会为你们报仇的。检测报告已经出来了。什么是不明指纹？火机上一共有3个指纹，你的、林俊和的，还有一个不知道是谁的。但是根据观测的长度和大小来判断，应该是一位女性。女性。第一嫌疑人是你婆婆。当然，你要做好心理准备。毕竟火机出自林家，这就是说，有可能是林俊和点燃了煤气，杀死我的父母。寻找一切能验证你婆婆指纹的东西，待检测结果出来，你就可以去起诉她。你们无足的心为什么都这么狠？俊和，被人跟踪了，你快来！林俊和，安娜，我等着你们回来。不管，你不给我买房子，我就住到你家。只能先这样了，在家你注意点，千万别和他闹矛盾。表妹来了，我正好做了点吃的，要不留下来吃点东西暖暖胃？老婆，这大半夜的，你这是干嘛？上一次让表妹又是洗胃又是住院的，万一这姑娘家的流了产，那就是我的不对了。来，吃点。唐悠然，咱们都别装了，行吗？你既然知道我是装的，为什么要一而再再而三的破坏我的家庭？当然，如果你还是坚持是林静和的表妹，我可以不同意这个问题。但是我是正室，你就是小三。老婆，你误会了，我和安娜只是表兄妹，我看她可怜才把她接回来。你再把你刚刚说的再说一遍，我就相信你。老婆，
我和安娜真的只是表兄弟，我看她可怜，把她接回来。好，表妹，客房有请。他刚刚叫我小三，你没听见吗？几点就好了啊！气死我了！要不是他手里有几个钱，我早就……对了，要是等你拿到钱，他还是不肯跟你离，怎么办？我以为你只是贪财，只是心狠，没想到能坏到这种程度。心动了。反正将来过日子的是我们，以后你、我、儿子，我们3个人一个家，多好。是啊，我也期待我们儿子的出生。老婆，老公，夜深了，回房吧，别让别人误会了。老婆说的对。婊子。我就知道你会来，所以一直给你留这么多面。想死了。林俊和、安娜，谢谢你们让我找到了出轨的证据。来，再来，赶紧的，汤都凉了。你干嘛呀？饿了。没事，再来一碗。老婆，你干嘛呀？有苍蝇。我知道，我就是你眼里的苍蝇，容不下我，我走就是了。郝悠然，安娜住进来可是你答应的，别太过分了。我没有让他走啊，我只说有苍蝇，恶心。瞧瞧，这不就是骂我的吗？容不下我，我走就是了，省得你天天气我，我还怕我肚子里的孩子保不住。哎，我送你。让你住一晚，不过是要留下你们出轨的证据。我的房子岂能容你？安娜，啊，安娜，安娜，安娜，你听妈说，妈一定想办法把他赶出去，再把你接回来。我不管，什么时候买了新房，什么时候我再和你们成为一家人，否则的话，你们别想再见到我和肚子里的孩子。安娜，这事确实是唐悠然做的太过分了，和妈没关系。还不是你们没本事，为了点钱，被一个女人牵着鼻子走。我怎么觉得安娜好像更不善良，这说话直戳人心窝子呀。你上次拿来的东西，经过取证化验，已经确认了火机上的指纹和你带来物件上的指纹完全吻合，2个指甲也都是林俊和的。所以你的意思是，火机上的指纹不仅有林俊和的，还有我婆婆的。那接下来你打算怎么办？以牙还牙，以血还血？还不是时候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不仅要复仇，我还要把他们所有做过的丑闻都揭露出来，我要让他们成为过街老鼠，人人喊打。妈，自从上次给那谭咏兰大办生日宴之后，安娜也吵着要办。安娜怀着我的大孙子，可不能让她生气。她说她要把那一家子喊过来，到时候怎么说？你就说，你已经签完了离婚协议，正在走手续，
等手续完成了，你就娶安娜。成，我给她准备去。去。哎呀，悠然，你想吃什么？妈给你做。突然想吃楼下的鸭货了，是我去买还是你去买？下趟我又推不了，那家鸭货越来越贵了，我可不想出这个钱。啊，行，那你帮妈烧点鸭翅和鸭肠，再加个鸭腿。妈，自从上次给那贪污男大办生日宴之后，安娜也找着要办。安娜怀着我的大孙子，可不能让她生气。这么重要的日子，我当然要还份大礼。你怎么来了？安娜，这位是？我是安娜的朋友。来，正好安娜过生日，一起吃蛋糕。我今天来是给伯父、伯母，还有安娜的亲戚朋友们道歉。对不起大家，是我没有管教好自己的老公。你说什么？他林俊和是我的老公，但他却欺骗了安娜，以至于安娜大着肚子，却被人人唾弃。我知道安娜急着嫁入门，可是我跟她提了无数次离婚，我老公却告诉我，他跟安娜只是玩玩的。不是你在说什么东西啊？我可以等他浪子回头，可是安娜的肚子却等不了了。对不起各位，我叔叔，哎呀，你我骗了。说，你要怎样我就怎样。你有什么事就直说吧。好，老婆，你看咱们最近这个运气啊，还有感情。好像都出了点问题，你说会不会是那个老房子不太吉利？你看啊，这爸妈也走了这么久了，那房子空着也是浪费，要不咱给他卖了，还能换到新的。好啊，卖就卖了吧。不过我有个条件，就要卖了这个房子，这里有太多回忆抹不掉。林俊和，你还记得你第一次见我父母时说的话吗？叔叔阿姨，请放心，我这辈子只爱悠然一个人，一定会永远对她好的，挣的钱都给她，啥事儿都听她的。不记得了？不记得。一句不记得便抹杀了所有。那你今天就在这里，好好想想曾经，好好想想你对我父母做过的事儿。我不记得了。谁？什么东西？没有东西啊，是你喝多了。哎！他们来了！你爸还有你妈来了！不，我不去，我不去。说说，你到底对他们做了什么？说出来，也许他们能原谅你。
原谅我。对不起，我不该单独一直打你，我不该拿你们的命换赔偿金，饶了我，饶了我！你究竟是怎么杀害他们的？一下借这么多钱，就算有，也得要时间准备啊。再说了，悠然他知道这件事情吗？这生意上的事儿，我不太想让他操心。哎，爸妈，你们就把钱借给我们。你们的钱也迟早是我的呀！你说这是什么话？简直就是白眼狼！当初你们买婚房，首付一共50万，我们家就出了40万，你们家只出了10万，还包括悠然的彩礼在里边。后来你们装修、开公司，你又不是我们出的钱。现在你做生意赔了，说要100万，我们就得拿。要借钱可以，让我女儿亲自来说，你说了没用。爸妈，你来又是为钱的事吧？您二位就这么想你们女婿啊？这次呢是专程来给二位烧个菜，当是给上回赔罪了啊！坐。我本来想这房子也值点钱了，然后我就想说，我偷偷打开了那个煤气，是不是鬼不觉得我就可以家里那2个伙计是你留下的，对不对？没有他们呀！只要他们死了，这房子就是我的了。你究竟谋害他们几次？为什么账面上会有你的划痕？妈，这个要债的说要把我杀了，行行好啊，你们行行好，先帮我垫上这100万，我只要挣了钱，我肯定还你们啊，肯定还你们。哎，你欠的钱到底花哪儿了？如果这钱悠然也花了，我们可以帮你还。可你这黑不提白不提的，这钱我不出。哎，林俊和，你还要明抢吗？给我，给我，给我，给我！妈！你不究竟做错了什么？你要这么对他们？你嫁给了杀死我父母的人！悠然，没事了。你给的药果然可用，他都招了。这是我的父母遗迹。他刚说的一切我都录下来了，报警吧。报警前，我要把他从我父母身上偷走的一切都拿回来。妈，哎呦，怎么了这是啊？哎呦，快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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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妈，家里有钱吗？赶紧拿出来，不然俊和就要给别人偿命了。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他喝多了，跟人家打架了，差点把别人打死了。对方说，要是不给10万，就要起诉俊和。10万？钱给他们了？怎么说？对方说暂时这样，不起诉俊和了。花钱消灾，我儿子平安就好。但是我不明白，这俊和到底喝了什么酒？怎么1天了还没醒啊？这药能让他回去2天，醒来什么都不会记。 2天够了，2天足够把他转给老太太的钱讨回来了。你说俊和真的没事？喂，
啊，保险公司的。啊，对，我们当然想早点拿到赔偿金。什么？还有中间人？还要给中间人好处才行。算了，我们大不了拖2年吧。中间费要多少？中间费要多少？50万。我们家没钱，算了，大不了拖个2、3年。行，50万我们给。妈，你才刚给了俊和10万，这50万哪里来啊？悠然，我跟你说啊，这50万算我借给你的，等赔偿金拿到手，你得还给我。那是自然啦，400万我一个人也花不完。钱转过去了，赶紧去把400万领回来。好晕啊，妈！哎，真好，饿了。哎，等一下，妈再给你做来好吃的，不用，我们得好好庆祝一下。400万到手了，真的？钱呢？唐悠然刚刚已经找中间人领钱去了，我还借了他50万中间费呢。等赔偿金到手，得先让他把钱还给我。什么中间人？正规保险公司哪有要中间人的？你骗我！唐悠然居然敢骗我！等他回来，看我不抽他的筋，剥他的皮！你妈，俊和，我上当了。咋说？中间人就是个骗子，我给他转了钱，他就跑了。我去保险公司问过了，说那就是个诈骗电话。唐悠然，你少在给我演戏！妈不知道你还不清楚，什么诈骗公司保险电话？看你就是联合外力一起骗吗？真转了？我还不是想早点拿到那400万吗？没想到被骗了。妈，可是我所有的钱。妈，我已经报过警了。警察说让我问你几个问题。为什么？警察让我问一下妈，您的资金来源。他说以您的收入和退休工资，一个老太太不会有50万的。但是我跟他们说了，如果他们不相信的话，可以找我婆婆当面对质。对质什么呀？反正都报警了，就让警察处理呗。是呀，给警察处理就好。你转给你妈的尾数，我都拿了。现在就只差2个。他是不是察觉到了我转去资产把他名下的事？悠然，你要买房啊？你们不是一直说要买个学区房吗？我想过了，我们家这个3室确实是不够宽敞，要不干脆直接换个大平层吧，把我父母的房卖了，再把这套也卖了，首付就够了，后款再慢慢还。君和，这换大房子是好事，卖他父母的房子也是好事，可是他房子在我的名下，干什么要卖呀？悠然，你父母的房子挂上了吗？急什么？反正你们也不着急着换大房子。大房子住着多宽敞呀！而且现在这房子在我的名下，等将来买了大房子，能不能也挂我的名下呀？这家人还真是好算计。老婆，你别多想啊。这个房子虽然是在妈名下，这以后迟早还是咱们的嘛，对吧？年纪大了，把房子挂他名下，也住得心里踏实。房子写谁那谁就踏实是吗？那为什么不能让我踏实一点？唐小姐，你订的那套房子还要吗？不用了，我们暂时不买平层了。买，我们买。对，买。妈，那套首付可是要200万呢，如果要买平层的话，就得卖掉我们现在这一套了。卖，我卖。可是，
房子记在谁名下呢？悠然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妈立个字据，妈在世啊，这房子啊就挂妈名下；妈走了呢，这房子就转到你的名下，好不好？对。说到底，他们还是想霸占房子。实在。好，不过卖房子要趁早，你们也听到了，好房子是不等人的。骗我！我骗你什么了？背着我买大平层。这怎么是背着你买的？我和我妈好不容易说到了唐悠然答应了才。胡说！要不是我有姐妹在房产中介，看到你妈和唐悠然去挂房子出售，你肯定不会告诉我。这事儿是本来打算给你个惊喜的。惊喜？唐悠然把他父母的老房子卖了，我们再把我们这套房子卖了，5成的首付是够用的，剩下的等他赔偿金一到，足够还了贷款。你说这不算惊喜？房子写在我名下，写在我妈名下。你又骗我！当初说好的，房子写在我名下。唐悠然能答应吗？他能答应买平层已经是开恩了。当初在生日宴上，你给我承诺过，房子、钱都在我名下。这才几天，你就忘了？你在公司，你给我注意点影响。怕影响？当初别追我呀！我追你？是你主动好吧？当初是谁跟我说不计较我有婚姻，不计较我有老婆，心甘情愿和我在一起的？林俊和，你没有良心！安娜阿姨，有件事我要问你。什么事儿？你说过，这个家里的一切早晚都是我的，那为什么新房不在我的名下？这不是还没买吗？打算也得打算在我的名下。安娜，毕竟你跟俊和还没……哟，在这儿堵着我呢。对，我和你儿子是还没正式在一起，那我还要这个孩子做什么？哎，安娜，别冲动啊！这孩子是无辜的，这可是我第一个大孙子啊！大孙子？那你这个做奶奶的，给你的孙子送什么大礼呢？安娜，别太过分了，这是我家。少唬我！你除了有一张证，你还有什么？俊和的爱还是婆婆疼你。这么说，俊和不爱我，爱你；婆婆也不疼我，疼你。妈，是这样吗？如果是这样的话，这房子不买也罢了，赔偿金我也1分不会给俊和的。哎，安娜，安娜，回去吧。一套房子就能让我鸡飞狗跳，余生的鸡毛蒜皮也够你们顺的。房子卖了360万，全给你转过去了，你可得抓紧时间买平层，否则我们住哪儿？我知道，你父母那房子啊，快了，有2家意向客户在谈了，一会儿就去找他。快点，越快越好。哟，心情不错啊。房子卖了，钱也拿到了，我聪明吧？说到底啊，不是你聪明，而是他们太太。贪婪会使一个人失去理智，也会失去对事物的基本判断。房子已拿到了，现在就差公司了。公司虽然是你们2个一起创办的，但你也在家待了6年了，有把握吗？一个满怀仇恨的女人，为了复仇，受得了委屈，也赔得起笑脸。我请大家喝咖啡，大家辛苦了。谢谢老板娘。谢谢老板娘。以后我们就是同事了。按6年前我在公司的收益，1年50万，6年300万。公司这几年一直在赔钱嘛，你是知道的。所以啊，我是来帮帮你的。我不能看着公司一直赔下去，毕竟我也是公司的创始人之一。那我要是不同意呢？我1不要职位，2不要公司，
你有什么理由反对？行了，我是财务出身，就从财务做起吧。没想到几个月，他就把公司经营的负债连连。离婚时若是按照债务划分，我至少要背负上上千万的外债。我能请教你几个问题吗？可以。公司亏不亏钱我不知道，但项目一直很多，客户群体也准备增加。林俊和，原来你早就做好了打算，财产转移，公司做空，我绝对不会让你得逞。喂，王总，我是小唐，好久不见，要不我们叫上戴总，咱们一起喝一杯。你说唐悠然这次回公司的目的是什么？不管他是什么目的，哼，就算他有再大的本事，也逃不出我的手掌心。他回公司真的查不出什么吗？让他查，上门看检。唐总，你说你退隐家庭，一退就是6年，我们和那个林俊和呀，那买卖没法做。是的，林俊和跟女人一样，做事斤斤计较，人用墨迹。所以我这次回来才发现，他会把公司做黄了，这才不得已要请二位帮忙。黄了？不可能呀！听说林俊和跟人学着做期货呢。对，我还听说他把公司所有的钱都投进去了，还赚过很大一笔钱。他什么时候做的期货？我竟一无所知。我说过，我不喜欢我的女人在外面抛头露面。如果不是我抛头露面，怎么会知道你在公司里那么辛苦？我说你怎么越来越憔悴，脾气也越来越大，原来是公司压力太大了，你却不想我知道，对不对？看来这个傻女人什么也不知道，那就好办了。老婆，我真的好累，公司压力特别大，我欠了一屁股外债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。那不如你把债主约出来，我们一起面对吧。老婆，求求你给我出个主意，这两个人债快把我腰板给打断了。我只是让你欠钱把窟窿堵上，没让你借高利贷。如果我可以把王总和戴总的项目都抢过来的话，公司的业绩可以翻10倍，到时候别说是还你的债了，买一家新的公司也是有可能的。我在外面炒期货赔了100多万，他用2个多月就赚回来，那我还有什么好办？多借点外债就有这8了。前面的100万，后面的100万，加起来250万，下个月不还上，要你的命！不是200万吗？怎么是250万？那他妈50万是利息。真借高利贷了，这钱我是一分都没见着，你帮不帮这件事？老婆，那钱我拿去炒期货，输了就一直没敢告诉你。他把公司的钱都拿去炒期货，输了，这是我对他借贷不知情的证据。他把欠叔叔阿姨的50万还了，房子也卖了，现在夫妻共同债务也排除了，是时候起诉他了。不，还有一样东西，我必须拿回来。我只是出去了一趟，这怎么了？要债的又来了。林俊和，既然公司已经成了空壳，没什么好留恋的，不如卖了它。哎，卖了，能帮你把债还，至少你不用挨打。公司的账我看过了，确实只出不入，亏得一塌糊涂，还有什么好留恋的？不行，太不来，公司不能卖，要是把公司卖了，谁还能瞧得起我？林总，王总和戴总来了，说有项目想跟咱们合作。他们不是说不想见我吗？送钱的主动上门，有什么理由好拒绝呢？我们是看在唐总的面子上，才愿意继续跟你合作的。林俊和，签了吧。这2个项目要是做好了，2个月至少300万收益，
你要是不签的话，那我就……等等，2个月300万，还这个250万的外债，我还能剩50万。唐总，你这是怎么了？实不相瞒，我有事相求二位。这个林俊和这么吃东西，竟然这么欺负人！出轨，转移资产，还想把公司做空，真不像个男人。王总是我父亲的学生，戴总又是我的多年好友，除了你们，我不知道还有谁能帮我了。说，要我们做什么？林总，不好了，项目出事了！什么事儿？这么慌张？工地突然渗水，人和机器都出事了。监管局的人刚好去视察，直接把工地给封了。什么？现在我们不仅要面临100万罚款，还要对出事的人和机器负责，至少要赔300万。赶紧打电话通知戴总和王总，这个事儿他们也有责任。合同上写着，工地上所有的事故都由乙方负责，我们就是乙方啊！我都听说了，不想背负更多的债，办法只有一个。什么办法？把公司卖掉，越快越好。知情的人越多，越快。把公司卖掉，越快越好。知情的人越多，越快。怎么可能卖公司？把公司卖了的还有谁？哎！不是还没到黄晚期吗？听说你公司黄了，老子不盯着你，跑了他妈算谁了？消息传这么快！哎，我卖公司，我卖公司还债。行吧，别提。黄总，公司之后就是你的，这工地上的责任就不归我们管了。林总，我们刚接手这公司就赔了工地300万，你赚了啊！不对啊，我还有250万的外债呢。王总买的只是公司，只负责公司的外债。你那250万是炒期货亏的，要自己还。那这么说，我白卖了。等你和渣男离了以后，我就和你办公司的交接手续。多谢王总，以后还是叫我师兄吧。好，师兄。接下来你打算怎么办？卖公司这么大的事儿，自然要让更多人知道。没用的东西！公司说卖就卖了，以后和孩子吃什么喝什么？你听我说，我有的是路子，公司我可以再开的。没有以后，我只看眼下。眼下房子没买成，公司没了，你就是个废物。对，我就是个废物。给滚！滚！这还怀着孩子呢，安娜，你听我说嘛。Hey there！怎么办？他现在成了穷鬼，我们的儿子什么也没落下。要不要你再换个新目标试试？安娜，我是俊和的妈妈。安娜，阿姨给你带了点汤。阿姨，你说俊和他不声不响的把公司给卖了，钱没拿回半分，我图什么嘛？安娜，俊和啊，我会好好说他的，你别动胎气啊。那俊和还年轻，以后一起挣。一起挣，嫁汉，穿衣吃饭，他都养不起我了，我还嫁他做什么？妈，你放心吧，我不怕吃苦，以后我会和俊和一起努力，别人有的，我们也会靠努力挣回来。安娜，你可以喝点汤补补。喝不下，回头我就去医院。哎，别！阿姨这里啊还剩点养老金，要不你先拿着。有多少？1万多。哎，等阿姨有了再给你啊。
有什么呢？看见又怎么样？你们俩什么关系？光天化日躲在桌子底下。安娜，俊和对你这么好，你可不能做对不起他的事儿啊！对我好，好在哪儿？他是给我买了车，还是买了房？全是空头支票。可是你们已经有孩子了呀！孩子，我的。反正已经这样，不妨告诉你，孩子啊是我俩的。当时我就是为了找个有钱人才找的你儿子，没想到是个落魄户。你吃我儿子，喝我儿子的，还骗我儿子！你这女人，我打死你们！悠然，你救救妈！这事我真帮不了你。林俊和把公司卖了，人也跑了，债主现在天天上门催债，我也一个头两大。可是安娜流产了，说3天之内我拿不出50万，就让我进局子。这钱是应该付出，毕竟孩子也是他们的。可我没钱了呀！俊和一共给我转了60万，我全给你了。你现在不是还有讨价还价？我让朋友帮你估个价。你可是主屋啊！主屋也比不上你的命值钱，能卖个20-30万最好了。其余的我帮你想办法。看来媳妇只能这样了。你来干什么？是替你婆婆来补偿我了吗？我是来送起诉书的，看看吧。你要起诉我？你要告我重婚罪，还要我赔偿你300万？凭什么？凭你多次入住我家，却跟我老公睡一张床；凭你怀着肚子，却说是林俊和的孩子；凭你多次教唆他人转移财产；凭你一次又一次对我的伤害，光这些，我有3000万都不够。可是我1分钱都没捞着，我上哪儿赔偿你这么多？那你凭什么让我婆婆赔你50万？原来在这儿等着呢。说1000到1万，不就是不想赔偿吗？把这个签了吧，对你没有坏处。原来是给你婆婆当说客来，好歹婆媳一场，这是我对她最后的任务。你可以不起诉我。其实你也挺可怜的，听医生说你没有办法再做母亲了，所以我放过你。你说什么？谁说我不能再当母亲了？你前男友都走了，难道不是最好的选择？什么？我不能怀孕了，我也不能生孩子了。抢别人的，终究会你现在的下场，以后是知三做三最好的报复。好自为之吧。你不能走！说好的大平层呢？大平层我会买的，但你没有资格住了。你骗了我所有的钱，还骗我把房子卖了，现在住屋也没有了。你不管我，我以后住哪儿？那你当初骗我的时候，想过我住哪吗？我们已经不是一家人了，阿姨。你叫我什么？叫你声阿姨是对你最后的尊重。以后再见面，我们就是陌生人。悠然，你不能不管我呀！我现在什么都没有了。要不你跟俊和好好过日子，以后我们还是一家人。等你有了孩子，我一定会好好补偿他的。俊和已经不会再有孩子了。你说什么？你知道为什么我们结婚6年都没有孩子吗？因为真正有问题的是你的好儿子，他不育。难道安娜之前怀的不是？那你怀的？几10万分之一的机会，就被你亲手杀死了我的亲孙子。
对啊。唐悠然，现在耍我，我已经打听过了，是你联合那什么带走王总一起来诓骗我的，对不对？对，公司已经卖了，不是你的东西，不要再妄想了。我不管，我不跟你废话，我一直拖着你，你跟我一起还外债。曾经我陪你过苦日子，是因为爱和信任，但我现在对你只有恨，也不可能再相信。好啊，我就这么傻了。不要！悠然，麻烦你们把他送到警局，相关材料我已经递交。你凭什么抓我？伤害悠然的父母，算计唐家资产，出轨、家暴，这些还不够吗？等一下，把这个签了，我就送你妈去医院。唐悠然，你肚子里的孩子真的是我的吗？是，但是你以后都不会再有自己的孩子了。安娜骗我，你也早就知道了吧？当然，如果你没有经历过欺骗，你就不会知道欺骗的感觉有多痛。悠然，以后再也不会有人伤害你了。我终于在离婚前拿回了所有，替天下所有不幸的人争口气。